Panasonic 最新一代的吹风机，就是一台护发神器，越吹越顺，好有光泽哦。更小的体积，更大的风量，蓬松的模式，吹高炉顶，整个蓬起来耶！欢迎回来，凯文小妹，大家好，我是 Kevin。Kevin 现在人在东京表参道，大家都知道我最喜欢的就是 Panasonic 他们家的 Nano Care 系列的吹风机。今年 Panasonic 的 Nano Care 迎来了最新一代的20周年机种 EHNC80，就是我手上这台，好漂亮的颜色哦，有一点点神秘的灰棕色。我跟你讲，现在就是流行那种 Y3K， 就是未来世代的感觉，满满的科技在当中。低调的 Panasonic 黑色闪光的 logo， 配上了这一代才有的液晶萤幕的显示在这里，它可以帮助我们达到4种不同的头发的模式，3种的风力，还有5种不同的情境。除此之外呢，这一代它使用了全新的高压马达，这个高压马达比起前一代的风力多了1.5倍耶，这风超强的。而且它的风是一个从中间的这个马达风送出来之后呢，它会有这样唰唰唰唰唰唰的那种风的感觉，很厉害。全新的 EHNC80哦，看起来好像外面的这个机器的大小跟前一代差不多，可是你看它的高回转的马达跟前一代相比，体积差很多哎，更小的体积却能够形成更大的风量，让你的头发干得更快，然后头发的保湿护发效果又更强。我们都知道高渗透水离子，它可以把大量的水分送到我们的头发里面，就好像它先上了一层玻尿酸，然后呢，它再透过了矿物质的输入进到我们的发芯，帮助我们把你的毛鳞片的空隙修复，就好像 B5 一样。因为我们原本的毛鳞片打开，头发就会毛躁，容易断裂。最后的负离子，它等于是面膜，把你的这个打开的毛鳞片贴附，让你的头发整个变得很柔顺，从原本容易干枯断裂的头发变成非常漂亮的发型。哎，这风真的很大哎，风不是开玩笑的大哎。这个就自己在家里面演那个再见阿郎周润发嘛，亡命机车。你看这风真的好大哦，哎，头发吹完真的是水水的耶，好有光泽哦，好厉害哦。它虽然出风口的口径变小，可是它透过了高压马达，把里面的风从中间然后往外扩散，所以呢，我可以感受到风的位置。你看它这么远哎。果然是 Panasonic 史上最强风的一台吹风机。它这一次呢，我觉得也很棒的是，它有了 LED 的液晶显示萤幕，你可以达到 Moist、Straight 吹直、Airy 就是蓬松。有些吹风机就是风很大，吹很快，可是你的头发很干，越吹越干。然后呢，它也可以调风量，3段的风量，还有温度。单独热风、完全的冷风、热风、冷风的循环，然后再加上头皮的护理模式以及皮肤的护理模式。如果你早上起床觉得你的皮肤干干的，或者是你晚上敷面膜的时候，你都可以透过这个皮肤的模式，透过 Nanoe 的这个技术，快速的进入到皮肤。如果你在敷面膜的时候，你就这样子吹。或者是呢，你平常喷完化妆水的时候，它会快速的把更多的水分子带到你的皮肤当中，好漂亮哦！我觉得这个造型好漂亮哦，整个都是圆弧，没有边边角角的，好美哦。然后为什么它能够快速的把头发形成这么好的光泽感？它比起前一代的高渗透的 Nanoe， 它更多了10倍。如果比起就是传统的吹风机，它的高渗透 Nanoe 是180倍耶，它快速的把水分180倍的吹到我们的头发的发芯当中，再透过我刚才讲这3个原理，基本上它就是一台护发神器了。所以不要再说
吹风机只是来吹干头发的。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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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， 我们精致女孩吹风机就是我们的护发神器。大家还记得在 Panasonic 表参道旗舰这一台美发试用器吗？现在如果大家到了这个旗舰店呢，所有的机器都换成了我们最新一代的 NanoCare Ultimate 的 EHNC80的机器。哇，这一台机器原本就已经升级到了180倍的这个 Nanoe， 现在如果有10台的话，等于是1800倍的 Nanoe。哇哇哇！我们是全世界第一批拿到这台机器在试用的人。芝麻它原本的头发真的很干很毛，吹风机打开之后，我们先做保湿，再做拉直，要先打湿，对不对？好，在吹的时候可以用手带着我们的头发。它这风真的好快哦，风真的变得好强。建议大家都是顺着头发的方向。现在先做保湿的部分，把枕头的头发吹干。大家可以看一下哦，如果我只有做保湿的部分，你看现在头发的中间，这个就是充满水分的代表。你看这个头发的本体充满了水分。接下来我要做的是把头发再拉直，我们可以搭配平常你自己的梳子做拉直。这一台它可以一边把水分送到头发里面，一边透过了矿物质还有负离子，让你的头发好像毛鳞片立刻抚平的作用。我们把温度调低，然后呢，把你的风力降低，可以做这个护发的发梢模式。你看整个这种自然感的发尾就呈现出来了。你可以透过蓬松的模式，蓬松的模式拿来吹高颅顶是最适合的，把它调到蓬松模式。哇，有了这台，每一个人都可以演华灯初上，立刻就变高颅顶了。你就把发根的地方走一走，你看，整个发根整个蓬起来耶！哇，好美哦！你看 NanoCare 的 Ultimate 20周年的全新版本，我们3大护发：高渗透奈米水离子，然后呢，矿物质还有负离子。妥妥的就在我们的头发上面，像保养品一样，让你的头发越吹越顺，越吹越柔。可惜它还是只有日本限定版本，所以如果你有飞到日本，一定要赶快来找这一台更强的风力、更小巧的体积、更多元的护发功能。除了 Panasonic 的 EHNC80，你还要哪一台吹风机呢？当然，喜欢我日本的购物开箱分享，一定要记得怎么样订阅我的频道，开启小铃铛，设定全部提醒哦。凯文想得美，我们在下一个日本行再见。